月薪过万却交不起电费，最耗能的5级能效空调。立夏之际，各地热议的话题就是出租房里装的是5级能效空调。浙江一位网友发布视频，抱怨自己出租房安装了最耗能的5级能效空调，引起南北网友的共鸣。有人嘲笑这种空调是最节能的，因为一看见它心就凉了一半。在这个出了空调房就觉得地球要爆炸的夏天，当消费者还在挑选各种高科技空调时，租户们已经悄然采用了降温的核心技术——高能耗空调。5级能效空调是什么概念？即使你对家电的能效水平没有深入的了解，应该也不能说是一无所知。几乎每一个家电产品在大家买回来的时候都会附上相关的能效等级认证，能效等级从上到下，从高到低各不相同。如果你走进房间发现你家的空调属于5级能效，那么它肯定会成为你今年夏天最大的用电大户。对于空调来说，这个能效等级表示其制冷效率，也就是将电能转化为冷空气的效率。能效5级作为市场准入标准，基本上代表了最低标准，处于行业最低水平，制冷能力和耗电量也可见一斑。为什么房东会选择5级能效的空调？既然5级能效的空调如此耗电，为什么房东还要选择这种空调呢？原因有以下几点。1. 成本低。由于5级能效空调的能效比较低，其使用的压缩机、风扇、热交换器等部件的质量不需要太高，因此制造成本也比较低，往往只要几百块钱就能拿下一台5级能效空调。反观一台能效1级的节能空调价格基本都在3000元以上。对于房东来说，购买5级能效空调可以节省不少的装修费用。2. 利润高。在国内租赁市场，房东交电费几乎是默认规则。租过房子的人都知道，别说5毛钱一度的电费了，如果你能交上8毛钱一度的电费，你就不得不夸赞房东，你人真好。1块5一度，甚至2块钱一度的电价已成为租赁市场的常态。因为价格可以私人设定，所以一台5级能效的空调不仅能为房东省钱，反而还能赚钱。这就是为什么有的长租客想花钱买一台小功率的空调，而房东却不愿意的原因了。在房东眼里，空调挂在墙上就像一台每天爆金币的矿机。3. 风险小。由于5级节能空调的性能和质量较差，使用寿命也会相对较短。不过房东不用考虑这些，由于出租公寓的租户流动性很大，很少有人长期住在同一栋房子里，即使空调出现故障或是报废，也可以通过更换表面或更换其他廉价空调来处理，租客很难维权或索赔，只能容忍低质量的制冷服务。1级和5级不同能效差在哪？那么5级能效的空调比1级能效差在哪里呢？简单来说，能效等级为5级的空调，单位时间消耗的电量较多，功耗大会的制冷效果会更好吗？答案并不是这样的。2005年，国家公布了空调能效标准，空调的能效是标称制冷量与标称功率的比值，比率越高，能效等级越高。1级为最高能效，5级为最低能效，这也是市场准入的依据。5级能效是指生产相同电量的空调比1级能效空调少用。尽管如此，夏季高温使得空调成为必需品，但年轻人也不得不面对电费带来的压力。随着技术发展和社会变革，我们期望新技术能够带来更节能的空调和更低的生活成本。同时，我们也希望社会能够为年轻人创造更多的机会，让他们享受没有电费压力的生活。